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阿黄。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外挂哦，就是 BigaPi 哦 ，BigaPi Modifier。那它这个外挂的特色就是，它并不是说功能特别的强悍，而是它这个外挂整合了许多我们常用的功能哦，节省了很多步骤。我们可以看一下，主要有这些功能，就是 Fast Blink 哦，你可以及时快速的呢去做一个布林运算。还有像 Scatter 你在做场景的时候种花种草啊，非常的方便。OK， 它还可以做 Scatter Pan， 就是你可以用绘制的方式呢来做植栽。那还有像这个快速的 Array， 因为之前在 Blender 做 Array 的时候步骤是比较多的，那它就省略了很多。那你也可以快速的呢来帮它创建 Window， 它这个功能就是把前面的那个 Fast Blink 融合键，然后顺便给你一个窗户。OK， 也蛮方便的。那这个墙面呢也很好用哦，你只要有线条，它可以直接生成墙面。OK， 那最后就是这个 Auto Array， 那你要做锁链类的东西啊，都很方便，然后它可以直接及时的延伸。好，那今天我会主要针对 Fast Blink 来做讲解，因为我最近想要改变做硬表面的软体，我之前都是用 ZBrush 或者是 3D Mesh 来做。那我发现 Blender 很有潜力啊，那今天就来试试看吧。那在讲解之前呢，我们先安装它。我会在影片资讯下面放上它的连结，你们可以直接去抓。OK， 它是 for free 的，非常好。那就 purchase， 因为我已经下载过，所以它就 again。好，下载，那打上你的 mail， 好，按一下 get 就可以得到了 get。OK， 在这边，那我们可以 view content， 好，那帮它做 download， 好，做 download。那 download 之后放在英文的路径。这边好了之后，我们就回到 Blender。OK， 我们找到 Edit Preference 偏好设定，在这边我们找到 Addons 找到外挂的部分，做一个 Install。好，那找到它之后呢，就按下 Install Addons。OK， 这样就可以了。那记得要将它的勾勾启动。好，我们来试试看看有没有成功吧。OK， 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创一个模型，那按一下 J。这是它启动的快捷键，如果有出现这些功能，就表示你安装成功。中间还有一个 BigaPi 的字样。好，那我这边要讲解的是 Boolean 这个 Boolean 功能很好用啊。OK， 好，我们选到 Boolean， 你会发现它很厉害的地方是它会直接去感应你的模型，所以你有时候要做斜角的硬表面呢也很方便。好，那我先在这边做一块，好，拖曳出来，左键拖曳出来，放掉。OK， 我往下挖，往下挖，好，确定，点下去之后呢，它就生成了。大家可以看到，即时直接就帮你挖好洞，非常方便。而且呢，你还是可以去移动它，我们利用移动工具，可以去调整它。如果说刚刚挖的，你不是很满意，可以去做微调，像这样，成功。OK。好，那记得你要退回到 Object Mode， 因为我觉得它其实就是帮你创建快速创建一个模型，然后去跟它做布林运算。OK， 我们再试一次，我点到它，好，按一下 J， OK， 找到 Boolean， 好，这边再拉一颗。OK， 那如果说你有压住 Ctrl 键的话，它会帮你去吸格点，物件上面的点点，很方便。那如果说你压的是 Alt 键的话呢，它会变成由中间开始。OK， 像这样，从中间开始。好，那如果说你压的是 Shift 的话呢，它就会给你一个正方形。好，那大家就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来处理。OK， 好，比如说我在这边再做一块更浅一点的，我换成移动工具去调节它，我不要挖那么深。好，那再来我稍微独立一下这个物件，我们就可以看清楚它现在的状态。在这里 ，local view， OK， 好，会用快捷键的就可以直接使用快捷键，我这边就尽量不用快捷键，效果很棒。OK， 好，我们继续。好，那我这次来挑战斜角，我把它直接挖一个洞，好，按一下 J， 好 ，Boolean， OK， 好，直接让它下去，成功。好，那我觉得它当然比起 JMesh 来说，它的功能没有那么多。我之前都是用 JMesh 来做硬表面。好，那再来我们看看它有什么样的应用哈。除了说它可以将物件生成之外呢，我们也可以去编辑它的造型。
好，我把工具换一下，我这边希望它可以切一个倒角，我去点它，压住 Shift 点另外一边。好，接着呢，我帮它做一个 Bevel， 做一个很基本的倒角，成功。各位可以看到，它也会及时的帮我做一个 Booling。好，那比如说像这边也是。OK， 进入编辑模式。那我希望它在这边都有倒角，好，一样。我用 Edge 去选到它四边。那选到之后呢，拉开就可以得到这种比较 Sci-Fi 的感觉。Sci-Fi 就很喜欢这种倒角嘛。好，那接下来我们能不能让这个模型更加精致呢？是可以的哦。OK， 或者是说我们想要做很像钢弹身上的那种墨线啊，就是有凹槽的那种机械的结构线。好，那要怎么做？很简单，我们去选到这个物件了，这是一个小技巧。我们可以找到扳手，我们来帮它添加一个 Solidify， 成功。你会发现它本身也变成一个实体，那它就会帮我切出线段而已。OK， 像这样超方便。其实我 Max 一直在找这种类似的功能，那 Blender 很轻松就可以做到了，而且还是免费的。好，换这个也是。比如说我不想让它整个凹，我想要让它是流墨线。OK， 在这边我们添加一个 Solidify， 搞定。像这样，那我可以移动它，我不要让它们交界，有点不好看。OK， 成功。好，接下来换这边，那我把这两块呢也做类似的效果。Solidify， 成功。那如果你想要让它们的空隙比较大，你可以借由控制我们的 Solidify 的 Thickness 来决定，像这样。OK， 我是觉得这个太粗就不好看了。OK， 细细的。好，那最后你要如何定型呢？很简单，我们选择到这个物件本体哦。OK， 我把它所有的在 Modify 这边所有的功能呢都 Apply， 把它确认下来，搞定。好，那现在我们不管怎么样移动它，效果都非常的好啊，因为它已经确定合在上面了，成功，效果非常的棒，而且它们都还是分开的物件，所以像如果你要做硬表面的分色，就非常的简单轻松。OK， 那我这边可以简单把它们分一下。好，我把这些物件都独立出来 ，Ctrl 键加选，然后 Ctrl 加 L。让他们可以选到整块 ，OK， 然后再来右键对它做一个 separate selection， 将它分离，搞定。这样我们就把它分出来了 ，OK， 好，分出来之后，它上面这块我给它不同的材质好了，帮它加一块 new，OK， 让它颜色可以区分一下就好。然后让它稍微 metal 一点 ，rough 一点 ，OK， 成功。好，那接下来呢，我要美化它，我要让它更漂亮。好，那我对它做修改器，我们找到 bevel， 但是这个 bevel 的数值呢，就要好好的调整一下啦。那我这边提供我个人喜欢的数值，我觉得这边可以再小一点， 0.005。那 segment 呢，我会调到 3， 让它看起来比较柔和圆滑，像这样。好，那再来一个重点，就是我会到它的 geometry 这边啊，将它的 outer 呢改成 arc， 你会发现它在转角处的表现会很漂亮。有没有 arc sharp？ 我用一个 arc， 很漂亮。好，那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分享，我们下次见喽，拜拜。